欢迎收看今天的生活快通，大家好，我是玉琴。再过四年哦，台湾将会有88万的人口是失能的人口哦。那每一个人呢，都会面临所谓的老化的问题。您的医疗险够吗？这是过去我们常常问到的问题。但现在呢，其实开始有一些人有一些所谓的长期照护这样子的一个意识了哦。那当然，这个议题呢，在台湾其实最近也被讨论的非常非常的多。到底呢，我们是应该要把医疗险跟所谓的长照险要分开来看它？还是怎么样能够让我们在面临所谓的将来的高龄化社会，再加上少子化的这样子一个状况之下，能够在年老的时候也能够有妥善的一些照护呢？今天呢，为大家邀请到的保险达人李伯全李先生来节目当中，来告诉大家如何来看看所谓的长期照护这个议题。好，欢迎我们的伯全大哥，你好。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那我们刚刚有说到，所以四年之后，可能有88万的年老的这样子的一个人口，他是失能的哦。那当然，其实失能生活当中的起居，可能就要仰赖别人来照顾他。但问题是哦，现在很多人可能会觉得说，哎，还好，我好像还没有需要到所谓的长期照护的这个议题来帮助我，但问题是我们即将都要面对这样子的一个问题，不管是自己也好，或自己的爸妈也好哦，怎么样来看看所谓的长期照护这样子的一个议题呢？我想啊，这个长期照顾这个问题，都不是我们以前上一辈所去需要担心思考过的问题。最主要是说，我们上一辈的啊，大部分都是大家庭人口。只要家里面有什么人不方便，大家兄弟姐妹或是其他的那个可以就互相照顾，可以互相照顾。那是因为我们两个很大的原因，一个是我们活得比较久啦，寿命比较长。第二个呢，就是因为我们大部分的家庭的人口结构变小了，所以原来的家庭的照顾功能呢、开始弱化。那这个部分是每个家庭啊，尤其是越小的家庭啊，将来或是现在已经遇到的，将来要遇到，其实都会压力越来越大。所以长期照顾就变成是说，我们除了具有医疗上的需求以外，那如果离开了医院，可能长期在家，可能长期要到这个护理机构去哈、这样的一个照顾的问题怎么解决，怎么安排比较好？所以这也是最近大家比较被讨论的一个话题哦。那我们就来看看一个新闻的案例哦。这个案例其实是这位老先生老伯伯，他照顾了自己的砍去无后，照顾了21年，但他也真的感叹了，因为真的走到了尽头哦。那当然，其实这21年当中，其实他原本可能还会有所谓的12000块钱的补助，那直到这个社会局介入之后呢，其实就发现他的补助不见了。那当然，其实对于他自己本身来讲，等于也顿时少了一点点经济上的一个支柱哦。就这样子的一个问题，凸显了一些什么样的一个状况？我想，最大的问题就在于说哈，我们的很多的家庭呢，可能是如果是有配偶的哈、年纪大了啊，因为子女不在身边哦，可能其中一个人先需要被照顾，那是老老相顾。这个问题在日本，在欧美比较先进的国家也问题非常严重哦，因为一来已经老了，要照顾另外一个也很老，那身体又不方便的一个配偶、对，其实体力上、精神上都是无法负荷的。那从这个问题可以看到哈、这个报道里面是说，这位先生、这位老先生、老太太他们没有向外面求援哦。对。那但是事实上，我们政府能够帮忙的，其实也不一定是如大家所想的那样子哦。最主要是说，如果他不具有符合低收入户的身份，如果不是中收入户哦，然后他自己的家庭还有人可以做照顾的这样一个活动的时候，可能要得到政府的资源这一块呢，就会比较弱啊。对，所以现在这个问题就是说，以老老相顾来说哈、是我们很多的社会家庭里面越来越发生的一个主要的一个问题啊、那除了这个以外，其实大家可能也会在想说，
政府不是有在推了长照，长照机构，哎，对，长照服务这一块的帮忙，那对我们的家庭、对我们的个人、对我们将来的家人，有帮助是什么？是，我觉得这都是值得大家赶快花时间哈、来了解的一个问题啊。到底什么是长期照护？那长期照护需要的条件又会是什么？好，那我们就来看看哦，到底有多少人就需要一个人来长期照护？那这是根据内政部99年的人口以及它的普查，就是住宅普查的一个资料哦。这个是什么样的一个资料？请教一下。好 ，OK， 这个是在大概6年前啊、政府做这一个人口普查哈、它其实在告诉我们不同的年龄层。如果因为生病、因为受伤，是你都讲结果是失能的、它有多少每多少个人口里面啊？人口数里面需要被照顾啊、长期照顾，那可以看到说0到24岁就是比较年轻的，对啊，他是每341个人、就有一个人需要被长期照顾。是，那这个25到44岁啊，这个已经在赚钱的年纪了，他是每182个人，对，就有一个人需要被照顾啊。到了45到60岁，已经算是进入快要老年期的啊，就说中老年人哈、是。他是每61个人就有一人，那我们看到说65岁的老人家，哇，他这个比例就很显著了，每8个人就有一个人需要被照顾，这个就是在告诉我们，是说年龄越大，他需要被照顾的这可能性是越高的啊，是的。OK， 好，然后再来呢，我们就来看看哦，当然除了刚刚那个是讲到一般的哦，那当然这个部分呢，可能就是所谓的身心已经有一些障碍，对哦，那可能照顾的比例上可能又会再往上拉高了，对不对？是的，没有错。我也大概跟各位观众朋友大概介绍一下哈、需要被照顾，跟身体有残缺，是这两个是不同的情况啊，就是说，身体有残缺，大概需要被照顾的几率啊是有的，但是不是每个人都需要被照顾，对，尤其是越年轻的哈，比如说哪里的手啊，手啊哪里缺了啊，是眼睛失明了，耳朵聋了，对啊，或是要洗肾了，这是身心障碍，是，但是他还没有需要到被照顾的程度。他还没有失能，他是有算失能的，只是说他还没有到，还没有需要完全。对对对，0到17岁以下是每73个人有一个，就有一个人是身心障碍。我们刚才回过去哈、讲说年轻人大概是300多个人才需要被照顾，对，所以就显然是说身心障碍比例是高的，但是需要被照顾的比例是不一样的。对，他的比例上，对，其实真的就会发现比例很高。对不对？那我们再看看老人家的话，老人家是每6个人就有一个人是身心障碍。那老人家呢，是每8个人就有一个人需要被照顾，所以我们可以画个等号了。老人家只要一旦身心障碍，多半需要被长期照顾。所以说长期照顾对老人家的需求度是很高的。是，但是也不是代表说，年轻人啊，64岁以下没有这个机会发生，只是他的相对机会而言。他应该低一点，但是他考虑的是说，如果我不小心了、不慎，这个身心障碍了、对我的生活上的影响，可能不太容易赚钱，或是这辈子再也不能赚钱了，是，我要透过什么方式来补我这个经济上的缺口？了解啊，是的。所以其实长照的这样子的议题，其实是的确值得大家来深思，甚至于很进一步的来了解哦。好，来这个部分我们看到，就是一般来讲，如果你家里有需要被你长期照顾的人哦，那么可想而知，他就是在整个所有的生活的起居都需要被照顾哦。那当然需要被照顾，就必须要有一个人可能要全心来照顾他。那除非我们刚刚说，这个家里可能经济负担还 OK 哦，你可以放下你手边的工作来照顾你的家人。但现在很多人其实都是蜡烛多头在烧，不见得每一个人其实真的都有那样子的余力，或者有那样子的一个经济的背景能够来做支撑，所以它影响的会是哪一些呢？这个在政府的过去哈、在帮忙做这个每个家庭呢、有帮助到这个长期照顾的哈、曾经过去曾做过一个调查哈、这个调查很真实的反映我们每个家庭已经发生了，家人在照顾情况中的家庭会遇到什么困难？是，那这个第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经济上的问题，还有体力上的负荷。是，我们刚才可以想到说，
如果是老老相顾，那个体力真的如何去、嗯、很辛苦，都已经很那么老了，是 OK。那年轻人对他可能白天要上班，嗯，他晚上还要照顾长辈，嗯，哇，这个体力负荷很大。但是最重要还在于说，如果我白天工作，晚上还要照顾这个家人，嗯，啊，我这个我可能也丧失了更多的可能可以生涯发展的机会，加班啊都已经少掉了哈、嗯。如果说我选择留在家里面照顾长辈，嗯，那我这份收入谁给我？嗯，好、啊，所以经济上的问题是最大的困扰哈。那其实第二个就是个人发展受限哦。嗯，我不知道各位观众有没有看过一部电影，奥斯卡得奖的电影，嗯，啊，叫做《我想念我自己》。有哈、嗯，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说那位教授哈，49岁就发生了失智，阿兹海默氏症啊、嗯。他有一个先生是还在上班，是他有3个小孩，嗯，老大呢跟老二呢都有了家庭，嗯，连事业都很一帆风顺，对、啊，最后是谁陪着？这个爱丽丝教授在度过他的后面的余生了，嗯，就是他最小女儿，是他最小女儿是一来就是他的那个事业不稳定，工作不稳定，但他比较年纪比较小，他也未婚、嗯、是，所以很多的家庭最后的结果就是啊你都是你啦齁，啊你都卡摊卡旧啊，你可能就是也比较年轻未婚啊，没力来扶建，很多家庭最后结果是眼睛会飘向那个地方，嗯，所以很自然就是说这个情况之下我负责留下来的，我可能照顾5年、10年、20年，像刚才那个老老相顾的21年，哇，这个对一个年轻人如何去承受20年期间是没有去工作的？嗯，当然有天他要重返职场，他如何重返？其实是有一些障碍跟困难。哇，那非常大，非常大呀、嗯 okay。那第三个就是说，被照顾者出现变化啊、嗯哦。同样，我们可以用刚才讲的那一部电影《我想念我自己》哦、嗯、，Alice 啊、哦，从开始是忘东忘西的，对，后来开始还有情绪的问题，啊、哦。那最后是他也都不记得谁了哈、嗯，这都还 OK 哈、嗯。有一些比较失智的长辈哈，他会有一些情绪上的很严重的问题，或者是一些妄想。喂、哦，对，那情绪会觉得说来照顾我的可能只是为了偷我的做什么？哎、哦，对对，甚至他也会怀疑说先生太太去哪里干嘛干嘛干嘛的啊。这种的情绪的变化哈，会影响照顾者。哇、哦，对对对对、哦，就是说你被照顾的人其实因为疾病的关系，可能在因为我们讲到所谓的失智症，其实跟脑部的运作有关。它可能在某一个部分的时候，它可能会影响到情绪，情绪就会影响到来照顾者的意愿。没错，哦，这个其实真的，然后再来整个家庭可能也因此会被改变了。最主要是照顾的，比如说我假设哈、嗯，我以我自己的例子，我2年前我的妈妈哈、嗯，因为脊椎有压迫性骨折，是，她就不良于行。嗯，那我就抽空一点时间哈、嗯、照顾她，还好，她3个月后哈、嗯，可以自己慢慢的恢复一些生活功能哈、嗯。那当时我就在担心了，因为我自己有家庭，对，我的兄弟姐妹也有家庭，嗯，那大家可以轮流一下，是，但是轮流很久的时候，我的家庭生活全部被改变掉了。嗯，这是我会面临到一个另外的冲击。了解，好，所以其实呢，面对家人失能失智，那当然其实除了照顾者本身或被照顾者本身，或者是他影响到整个所有的家庭哦，其实都有可能发生重大的一个巨变哦。好，我们大概先了解到这个地方，等一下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欢迎回到节目现场哦。那我们常说，在我们这个世代呢，比较辛苦的是因为有很多人比较晚婚啊，生的孩子人口数也变少。但是呢，在这个年代，我们的上有老下有小，我们常讲说三明治的这样子的一个结构，其实中间的这个在负责经济提供的这个工作的应该是说家庭的成员哦，其实是非常非常辛苦。再加上台湾的薪资结构其实长期以来是被压抑的，所以其实如果家里人又有一个人倒了，你要想看那个蜡烛多头在烧，有时候真的会烧掉个人的一些不管是健康也好，或者是很多的压力其实也会俨然而生哦。我们来看一下照顾失能失智的一个家属的负担的调查，这是卫福部给我们的资料。啊，他可以看到就是我们前面有提到齁、哦、这个照顾的家人里面齁、哦、他最大的问题齁、哦、第一个、嗯、
第一名的就是这个经济上的负荷，是每10个里面有4个说，嗯，哦，我这个压力很大，对，啊，那再来看呢，这后面就是这个啊，社交活动啊受限啊，嗯，我因为可能我的长辈啊，对，就是全天候除了睡觉以外，嗯，可能我都必须要随时的看着他、啊，所以我没有太多的时间哦，嗯，可以跟我的好朋友，我原来的交往的这个社群啊，可以继续再做活动啊，所以变得会受限哦，嗯，其他也看这个蛮高的哈，啊，这个所谓的这个烦恼，这个原来进这个改变哈，啊，个案的改变哈，啊，第四个就是说无法承受照顾的压力，其实是这样子哦。嗯，其实这是一种综合性的感觉哦，一想慢慢想到这个时间不要要多久，那又担心长辈的这个健康，是，那也担心自己个人的前途，嗯，也担心自己原来家庭那该怎么办哦，可能还有烦恼东烦恼西，对，这个问题综合起来也有就变成也是一个让他很共同性的困扰，对，嗯，那其他的都还是会有很多的问题哦，是，那刚才主持人也提到说这个很多的家庭遇到的哦，我们来看看一个比一般性的状况哈，哦，嗯，在政府的统计里面，我们大概平均所得哈，哦，是大概在4万多块一个人哈，哦嗯，那多半而言，我们到了中年以后，可能大概可以到5、6万、6、7万不等哈，哦，那也许如果家庭里面有一个双薪的啊，哦嗯，太太先生都在工作哈，哦，可能可以到8到12万之间哈，嗯哦，这个应付家里面都健健康康的，嗯，包括也照顾长辈的生活起居，这都不是问题。对，我讲照顾只是吃饭问题而已了哈，嗯。如果其中有一位长辈，嗯，啊，已经躺下来，生病，已经坐下来了，嗯，啊，这个时候我们通常是两个选择，嗯，要么我们就花钱请人来家里面顾，嗯，或是到机构去，是啊，这叫多花一笔钱，本来是差不多过了小康了，嗯，对。现在每个月要增加的30万，钱从哪里来？嗯，第二个，因为双薪嘛，对，夫妻都是双薪哦。如果其中有一个要留职停薪或是离职，嗯，照顾长辈，那少一份收入怎么办？对，而且我们想想看哈，哦，现在的男女平等啊，哦嗯，不能说我的爸爸妈妈，我太太一定要负责顾，嗯，他的爸爸妈妈我就可以不用理，没有这回事。所以一对夫妻其实是承担着4个老人家。所以其实风险挺大的，是的，没有错，哦，没有错，所以整个是家里面啊，只要有一个发生这个状况，本来小康家庭是就会开始出现这个经济上的危机，嗯，啊，所以在我的观察里面啊，这种家庭啊，一旦发生了有人照顾，就很大的机会很快进入贫穷线。所以我们就来了解一下到底这个长期照护需要的费用哦，大概会是多少哈，哦？那让大家也有一个概念哦。那长照的费用呢？来这个地方，平均每一个月，这个是我们统计出来的结果，大概是38000到78000之间。呀，那我通常哈，哦，这样子一个分析啊哈，是，其实照顾的形态有三种，嗯哼哼，一种是在家里面，对，自己或是请人来顾，这叫居家式的哦，嗯，是，或者是说我们的长辈哈，哦，他的。自己照顾自己的能力还没有很差，嗯，他还可以做一些活动，嗯，但是白天我们没有人顾他，嗯，我们就送到日间的日照中心去啊，就像是所谓的日间托老所，哎，对对对，托老所，okay。那第三种就是说机构式，那边有专人照顾哈，嗯哦。这三种形态的所需要的费用不同，嗯，当然这当中是以社区的日照中心是最便宜费用，因为最低他只去白天，是晚上我们还接回家自己在照顾啊，哦。但是这个也有限制哦，嗯，你老人家必须是精神状态是良好的，嗯，你必须是自己还可以吃饭的，他那边不会帮你协助你进食哈，哦嗯，可能他可能只是坐了轮椅而已哈，哦，他的自己还可以照顾他自己蛮多的部分哦。那大部分呢，我们这个会遇到较大的压力，就是我要在家里面照顾，自行照顾还是在机构？嗯，这边就可以看到嘛，哈。如果是说我们请人看护的话，以现在目前请外籍看护，请外籍看护一定要84量比较符合政府的规定才请得到。是，好，他这个已经看护，他每年负担他的每个月了哈，大概就是平均要3万块左右，包括他吃住啊，嗯，一年就36万。是，如果是我们请台籍的，嗯，那他。台籍没有办法给你提供24小时的照顾，没错，他可能给你日间的，嗯，或晚上傍晚加班一点哈，嗯，这个他的费用啊5、6万、6、7万跑不掉，嗯。是，如果说我们不选择这样子，那你原本收你要留下来照顾的你的长辈，嗯，那你原本的收入多少？就你就要扣掉多少？对，哎，没有错哈。那机构式是这样，机构式目前为止啊，台湾的机构哈，因为我们政府新的长期照顾服务法要上路了哈，嗯，那。
将来这个部分的费用会更明确哈，会更透明哈。但是已知目前的哈，大概介于3万到4万之间，啊，这个是一般性的，当然还有更高等的，是啊，一般性的3万到4万之间哈。所以我们在看就是说，不管是你选择哪一次，所以我们大概抓个区间哈，有时候也得看看长辈的意识怎么样。对，我们觉得这个方式可能不错，照机构啊安排一下。可是长辈可能心情上不太能接受，我们可能就要考虑这个问题，所以大概抓的区间哈，大概在38000到78000之间，了解，好，所以大概有一个概念哦，就是说不管你是要辞掉工作在家全心照顾，或者是说你要工作兼顾然后再请别人来居家照顾的话，其实大概都要将近快是一个人的薪水了，应该这么说哈。那高薪78000那不得了了，现在以这样子的薪资结构来说。好，然后再来我们来看一下，如果真的要长期照顾，有一些财务上应该要怎么样来做好提前的规划跟准备哦。好，来这个部分，我们通常在过去哈，大家还没有说这个长期照顾这个概念的时候，大概都会知道说我要准备退休金，是啊，那退休金是这样子啊，我们不管是准备500万、1000万，那看每个人能力了哈，或者说我们透过政府给我们的老年给付、劳保有、公保有哈、军人保险的通通都有哈、那除了这个以外哈、这个我们能够有每个月有多少钱可以花用哈、其实只要健康，什么东西都好啊，就说假后假败哈，拢不要紧，但是说有个状况出现的时候，那个已经不是你要好或坏的问题。比如说我们不行了，我们必须躺下来了。是。我们必须坐下来了。这个时候哈、这个已经不是说你有多少钱可以照顾多少钱的事情了。反而是说它已经变成是家里面很沉重的负担。所以除了退休金这一块啊，是。其实应开始要很重视说，我如果不小心发生这个事情，不幸遇到了哈、我应该有什么准备？那我这边只提供一个4个概念哈、怎么说？就是说，我们家庭本来都会有储蓄，对，啊，储蓄我们就是看个人的哈、这个规划是如何哈、那我们也会有所谓的社会保险那一块，啊，也有雇主提拨那一块哈、我们最近也在讲说那个年金改革这一块哈、不过这个部分啊、将来也可能会缴多零少也会有啊、但是无论如何这一块，将来还是可以期待啊。那政府也在做一块叫政府的长照啊，待会如果我们可以再多介绍一下这是怎么一回事啊。那就是说这个3个加起来啊，你觉得你已经够了，已经可以应付到将来一旦发生需要长期照顾的，好，那就差，比如说这个省吃俭用已经买了2间房，是一间准备给自己住，那一间就将来如果小孩还不错，我们就给交给他，但是在他没有交给他之前，我们先躺下来了，坐下来了，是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把它出租嘛，对，或者说可以拿去做贷款啊，以防养老，是这也是一种方式哈、我只是说除了这个以外哈，你如果你都不具有那个条件，你觉得也财务缺口有一部分的话，就要考虑用保险来解决问题呀。OK， 那我们就来看一下下了哈。好，在日本人家是怎么做到的，好不好？来这个部分， 这个部分哈是我们国内哈一直还没有比较清楚的去统计哈，是说我们的这个长辈啊老人家哈，如果需要被照顾是什么原因？好，那我这边是从那个日本的这边哈来找出资料哈，日本在2000年左右，现在的17年前，就开始办理了这个类似我们健保的这种所谓的公办长期照顾保险，因为他们比我们更早进入老人化的社会，对，没有错，没有错哈，那他们的名称叫日本叫介护保险哈，那在他们的统计里面哈，需要长期照顾的原因里面啊，可以看到这个。这个是全部啦，因为他们40岁以上也会提供照顾的服务啦。对。那我们看到老人家这边哈，最常发生哈，第一名的是脑中风。脑中风。我为什么会举日本哈？因为日本的种族跟这个饮食文化跟我们比较相近，是。哎，对，所以当他们而且寿命也越快，我们快要追上他了，因为我们速度蛮快的哦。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日本发生的这个老人需要照顾的原因，跟我们是可以参考的。第一个是脑中风。对。第二个是失智，哇，他们占了一个比例啊，蛮高的，对，蛮高的，蛮高的啊。再来就是高龄衰弱症，没错、这个我大概解释一下啊。我们人老了以后哈、总是机能会衰退，没错。它有时候是一种疾病，有时候还没到疾病，
但是退化的，哎，退化的这种退化的哈，是综合性的退化，可能器官也都不太很好了哈。然后腿部肌肉萎缩了，是它有另外一个名称叫肌少症了，肌肉萎缩了哈，肌肉对。那这种情况之下，其实他生活上也需要人家被帮忙，所以他占的比例在第三名啊。第四个是骨折跟滑倒，其实老人家不经摔，没看没下，哎，丢丢丢，真的，少年的哈。相对哈，我们可能反应快一点，或者我们恢复的状况可能好一点，对，可能一两个月就好了。但其实很多的老人家，像我阿嬷，其实真的就是那一摔，糟糕，就真的就卧病在床哈，然后再来关节的疾病、心脏病，还有其他的一些不明原因。对对对，好，关节疾病是老人家常有退化性关节或是髋关节哈，没错啊的问题哈，所以这个问题就是老人家常遇到的比较多的。好，我们先暂时呢跟这个李大哥聊到这个地方，等一下呢我们休息一下，等一下马上回来。好，欢迎回到节目现场哦。那我们先来了解一下，目前其实台湾政府他们对于所谓的这个长期照顾，就是长照这块的这个部分，他们做的算以保险业来说，或者说以保险达人来讲，其实这块在台湾其实是规划的还算健全吗？OK， 这个问题啊、哦，是我最近这几段期间啊、哦，我在外面上课、分享或是做一些探讨的时候哈、哦。最多人问起的，政府都已经在办长期照顾，对，我跟大家这个做一个比较基本的介绍哈、我先下个给他下个定义，他是帮我们的家庭啊、来倒卡丘，不是替咱照顾，这个要搞清楚，是，就是说主要还是我们照顾，但是呢，他有一些服务呢，可以分帮我们分忧解劳，我举例说哈、如果我们家里面有人啊、失能了，失智了。他帮你分轻度、中度、重度、极重度哈，当然重度就是跟极重度是照顾的方式一样哈。轻度的话，如果家里面需要居家服务的话，是一个月给我们25个小时。哎，各位观众可以去想一想，一个月25个小时，一天不到一个小时，一天都24小时，所以一起来倒沙缸，不是替你叫狗哦，所以这个要厘清一下哈。是，如果是中度的失能失智，他给你50个小时，哇，刚客人。快2个小时了啊、那比较重度的，他没有去住机构，是，那没有住机构之下，那就是在家里面自己照顾啦。那政府会给你90个小时一个月。这90小时大概平均算大概是一天3个小时啊、他也是做更多的护理跟居家的服务工作，但是你一天24小时里面扣了3个小时，你还有21个小时，还是自己来照顾哈，所以这边我们大家都要去厘清哈，因为大家都会误以为啊，开始有政府来服务了，我们可以少很多烦恼，是这个可能要有点厘清一下。它只是分担了1个小时、2个小时、3个小时，让你去喘口气，可以做一些自己喜欢做的事情。对，还有别的，就是说。如果自己照顾家人的话，可能我一年到头我很累了，对，可能我的家人哈、这个我可以请假14天，叫喘息服务，是啦，喘息，或是21天重度的21天，那我这21天我可以做我想做的事情，休息放假干嘛，政府会派人来照顾这一块啊、那第三个呢，就是如果真的家里面已经不适合照顾他，比如白天要上班，因为不上班没有收入，是，或家里面都是老人家没办法照顾这一位，长照机构、就送长照机构，那如果这个家庭是符合低收入户的，中收入户的，他会补助哈，像之前是18600，对，现在呢，政府想要提高到21000，啊，那这个可能如果你我们居住的机构大概要30000，你扣掉这个，可能自己再付个10000块，可能问题可以解决一下，可是前提是中低收入户，如果我们家里是小康家庭，其实就不符合，那就是自己来了，其实就这个补助等于是。帮助有点像社会福利，社会福利的、哦、，OK， 好，那是政府给的部分呀。好，那如果我们来看一下下哈，那这个部分是属于保险的部分了哈，那这个是什么样的一个分别？OK， 因为这边有列出了两种的目前保险公司所在销售的两种形态的保险哈、那一个叫做长期照顾保险啊，在这边哈，是一个叫残废照护保险啊、这两个保险的形态啊。的功能啊，其实差异不小。我们先讲第一个哈、
但这个第一个也可以观众朋友可以一起思考哈。对。如果政府觉得我需要被照顾，是用什么方式来认定我的？嗯。啊，这个商业保险这一块跟政府就很相近了。比如说政府会评估说，你这个人在吃饭，自己在移位，比如说从床到椅子，或从椅子到另外一个椅子哈，评估。移位是不是需要人帮忙？是。还有这个能不能自己沐浴洗澡，能不能自己更衣，是。能不能在平地上行动，上厕所有没有问题？这六项里面啊，政府就给你评估，你有几项是不能自己来的。那商业保险呢，就是说，如果你这六项里面有三项不能自己来了，要人帮忙了，就符合，他们就给付你保险金。OK。他会给付你一次给你一笔钱，接着每个月给你钱。是。那另外一种就是失能嘛，身体不行了。如果精神所讲说失智了怎么办？他就会讲说，你去做一个，这也跟政府是一样的哈。去做了一个所谓的那个失智的评估量表，那如果属于中度的，是，那同时你诊断说你对现在几点啊，就是时间，现在在什么地方啊，搞不清啊，那你对于亲近的家人哈，这三项里面已经有两项已经有这辨识上的障碍，这个时候保险公司也会针对这部分也给你给付理赔，这是长期照顾保险跟政府的照顾的评估是比较相当一样的啊。那另外一种的这个所谓的残废照护保险哈，其实目前为止啊，只要我们在外面上班赚钱，其实都有一种保险。对。那叫社会保险。比如劳工有劳保。劳保。对。公务人员有公保。是。老师也是一样，军人有军保，农民有农民健康保险。是。这些保险里面有提供了所谓的失能给付。比如说你眼睛怎么样啦，残废。鼻子、耳朵啊，神经怎么样啦？手跟脚的肢体残缺啊，胸部脏器，我们内脏器官有什么样的一个残废状态，这个时候社会保险都会提供一些基本的生活的给付啊，但是它的给付啊其实是很低的，其实不太能解决我们每个家里面问题，是，所以保险公司就推出了这样一个保险商品，就针对如果说身体发生的这个失能，那个这个有这个符合他的情况了，是，他就会每个月或是每年定期给这个保险金，帮助我们这个家庭里面的生活费的来源。这两个形态呢，都有人把它这个归类为叫做长期照顾的相关商品哈。这个是比较正统的，这个是类似的。有人觉得蛮喜欢这样的一个保险形态，因为他不必说需要被照顾就给付。他可能很轻的残废，一只眼睛瞎了，需要洗肾，这些都是比较轻的残废，它一样会有给付，一样给付。对啊，这个是针对照顾需要的，所以两个形态是不同的。是，了解。那我们来看一下，接着下来，那当然其实要选择保险哦，这个很多人可能都会以前听到人家来拉保险，你可能就会觉得有点担心了，对不对？那到底这个保险，它当然其实有一些选择的一些要件嘛，怎么样来选择，其实是比较符合现代人，其实真的，比方讲在长期照顾这一块，它是比较照顾的周全的。我想在可以针对这个部分，我来介绍一下，用有一个四个原则哈。但是介绍这个四个原则之前，我先再补充一点哈。其实我们通常都在讲失能哈。其实它有三种意思。对。就是失能有三种。第一种失能就是身体上的失能。是。第二种失能是工作上的失能。我不能工作了。对。第三种的失能就是我不能照顾自己的，这个能力失去了。是。那我跟各位观众朋友来做介绍哈，现在我们的社会保险哈有提供的身体失能跟所谓的工作失能这一块，但是给付金额比较低，可能解决问题的这个帮助上还很有限，是，所以可以透过残废辅助照护保险来解决这个问题啊。那是在所谓的自己照顾自己失能这一块哈，现在是政府长照服务要来管了，是，但是也诚如我刚才跟大家的报告那一块。政府给的是在刀卡丘，所以那个部分就是说，如果你在意的是自己以后将来照顾自己有困难，就长期照顾保险。那一这样子下去，我们就来介绍有四个原则哈，就是说长照险它是对失能失智这个哈，这个涵盖范围是很广泛的哈。然后残废险我刚才讲它失能保障广义，可能包括身体失能，可能工作失能，它都给付你了，所以它这个身体失能这一块，它的保障范围是很广的哈。第二个呢？市面上除了刚才前面讲的长照险跟残废险以外，还有一种叫特定伤病照护保险。这个
如果家族里面有特定的家族遗传，比如说家里面阿公阿嬷有这个阿兹海默氏症，是，或是说阿嬷有这个巴金森氏症，嗯，或者说你的伯伯叔叔有不少人也因为有脑中风，嗯，就心血管疾病比较高哈，你就可以考虑，因为它就是针对特定的这个疾病伤病啊，对，只要符合它的定义，它有一样会给付给你。了解呀，嗯，那第三点就是说中老年以后哈。就是说我们准备要老后被照顾的问题，嗯，在我个人的研究里面哦，长期照顾保险还是比较适合，嗯啊，但是如果说现在是比较青壮族的，对啊，可能大家也在问说有人在推我，嗯，推广我说要不要买长照险，是，那我刚才前面给大家做报告是说，当我们比较年轻的时候，我需要吗？身心障碍比例高，嗯，但是被照顾的比例低，嗯，所以这个时候你要考虑说，我如果一旦残废失能，虽然没有被照顾的需要，嗯，但是我可能赚钱能力变降低了，是，我可能这辈子不能工作了，嗯，你看两眼失明怎么工作，嗯啊，这个时候我还有家计负担，我还有生活费来源，是，这个时候可以考虑用残负险来补你的缺口，嗯呀，所以其实也要因人而异，因人而异，因为每一个人其实他的状况不太一样，是的，有家族病史的一个考量，或者是说自身工作环境的一个考量哦，然后跟自己本身的一些这个你本来的一些身体上的一些问题，或者是你一方面的一些疾病来做这四大原则的来选择这个所谓的长照险的一个照顾哦。好，我们先暂时聊这个地方，等一下休息一下。很多人可能在讲说，那我如果真的要买长照险的话，我大概几岁开始买？它是不是有一个年纪上面的一个限额？哦，那我们等一下呢，回到节目当中再来充分了解。欢迎回到节目当中哦。那么当然保险是以备不时之需啦，哦，就任何时候我们可能都会想到，其实都会有所谓的这个突发状况的一个发生，不管是自己也好或者是家人也好。那如果真的讲到所谓的长照险，到底几岁的人可以开始注意这个问题？那，我们再回顾一下哈，嗯，就是我所深度去做一个研究的结果哈，大概我们如果是在50岁以前，嗯，哼哼，其实我们身心障碍的比例，就是哪里出现的这个问题啊，嗯，有残废的问题哈，是，比例是不低的。嗯，大家观众朋友不知道知不知道一种数字哈，嗯，我们台湾有2300万人口，对，可是有多少人领到身心障碍证明，就以前的残障手册，嗯，116万人。哦，这比例其实算每20个人就有一个人领到，嗯，所以它的比例是高的。对，但是诚如我刚才说的哈，这么高的比例并不代表所有人都需要被长照，嗯，所以身心障碍有它的问题，就是说可能身体失能，可能要长期疗养，嗯啊，可能长期不能工作，是，可能长期就不能再工作了，嗯，啊，就是没收入，用商业保险来补这一块，嗯，但是对于不能照顾自己这一块就是另外一个保险概念，嗯，就是我需要被长照的时候啊，50岁以下的啊，就是考虑到这个可以用残负险来解决这个问题，嗯，那至于说所有的险种里面啊，他在投保的这个注意事项里面，比如说他的上限啊，嗯，一般而言哈，大概都可以让你投保到65岁以前，就是说你在65岁前做投保的动作啊，嗯。但是有要注意一件事情啊，是说你越早投保，其实对自己有利有两点，嗯，一个是因为我们年轻，嗯，所以保费很便宜，是，一个是我们健康，我们可以学保费也比较低，不止保费，因为健康它又一般都用标准体哈，嗯，我常说哈。当我们健康的时候，我可以选 A B C D E F G 哪家保险公司做我的保险公司。嗯。可是当我不健康的时候，是我被人家挑了。是。我 A 他说不要，B 也说不要，嗯，那我选 C，C 你要不要，嗯，啊？所以越早保当然是保费便宜，但是我对我们自己是有利的。是。啊，对。对啊。那除了这个以外啊，就是说，过去有一些类似的这个保险啊，可能提供一点点的保险，嗯，我好像有买过哈，啊，好像跟医疗有关，比方说什么住院啊，然后是的，是的，癌症啊等等，那我还需要买吗？哦，这是一个好问题。对，今天早上就是有一个，也是一个这个网友来问我一个问题哦，嗯，就是说他家里面有家人脑中风了，嗯，已经住院住3个月了，是，他想要继续住下去，他在想说保险公司能不能赔给他，嗯，我这么回答他哈，啊，我们住院医疗保险是每个人都会买的一种保险，对，它只是它会提供你说我们有必要性的住院的时候，嗯，它会提供你理赔，是，可是当已经过了那个必要性的医疗，可能只剩下所谓的一般的护理跟生活照顾哦，嗯，你再住在医院，保险公司就
不太能赔给你哦、嗯。这个时候就是反家自己照顾的问题。是，所以我们来解释是说，你以前买的保险多半都是住院医疗保险。嗯，当我们因为生病，因为我们受伤啊，到医院去，这医疗的部分由医疗险来解决。嗯，但是已经到医疗一段期间了，对，要返家了，或是到机构去衔接了。嗯，这个部分已经不是健保，也不是医疗险可以帮你解决的。了解，这个就是所谓的啊，长期照顾险跟残废险啊、哦嗯，来解决这个问题啊、哦嗯。所以说一定要哈、哦，要去想说，不是以前买过就不用再买了、哦。对。第二个，已经保很多险还需要吗？嗯。通常哦，我们都会去建议哈、哦，最好是找一位这个你信得过的寿险顾问，帮你的保单全部再检视过一遍，做规划、做整理 哦。你已经有什么？是啊，然后跟你详细讨论说，哎。你可能没有什么样的一个保障、嗯、那你还需不需要来规划这个，跟你做更进一步的详细的讨论、嗯、好，那第三个就是说应该怎么开始规划，通常我都会再继续建议说、嗯、其实你应该先算好其实你的财务有多少缺口。嗯，我觉得你可能算了，如果可以正常状况之下，你的社会保险的老人给付那一块、嗯、你每个月可以领多少钱。嗯，那你自己储蓄预计到那个时间点的时候，可能我有多少储蓄，嗯，好、哦、那你其他的这个资产状况如何，你算一算，如果这些钱只够你啊健康的时候老本花用，嗯，那你就要担心了、嗯、你就要去算说你缺多少钱。是啊，你先有这个基本的概念以后，你才去找保险。嗯，了解。好、啊、你缺多少去补多少，因为保险是一个解决问题的工具、嗯哦、对。当你已经找到你的缺口了，嗯，这个缺口出来以后，就比如我像算一算，我需要一个月要2万块的补贴、嗯、才能解决我的问题。那我就去评估说，我是在意，我现在40几岁而已，我在意我如果明天不小心怎么样了，嗯，我的生活费来源怎么样，是，我就可能来考虑这个残废险。嗯，如果我已经是50、60岁了，我觉得我担心的是老后的问题，嗯，那我就考虑说我要用什么长期照顾保险来解决每个月可以给付2万块的问题、嗯、啊。那这些开始想好以后，就还有另外一个就是说，你能够再承担多少的保费？嗯。因为可能比如说以我这个年龄，我在养儿育女，是付房贷车贷啊、嗯、我还可以匀支出来多，哎，每个月大概多少的保费可以来形成投保、嗯、啊。那最后就是说你要不要选一个啊，你所认为他是可靠的啊，信得过的保险业务人员啊、嗯、因为这个两个险种都算新的险种是啊，是，那如果他很熟悉，他也知道这两种险种的差别、嗯、他能够跟你做很多的详细讨论、嗯哦、这种的保险从业人员不妨跟他多讨论一下、嗯、了解。好，然后再来就是如果真的要保这样子的一个险的话，其实需要体检吗？是一般的体检就可以了还是？嗯，它跟一般的医疗险的投保的方式都一样、哦、嗯，如果你过去的都是健康的，对，你是健康的一个正常人，嗯啊，他会有个问项问你，是啊，你过去几年有没有什么生病去找医生？嗯，如果你都没有这个情况，对，基本上是不需要体检的，嗯，只是有个例外，因为保险公司现在会控管这个投保的品质哈、哦嗯，可能这个投保100件里面可以抽检出5%，嗯啊，这个跟你的体况无关，是，只是刚好被抽中而已。如果被抽中的话，你刚好可以去买一张爱国奖券嘛，那个这个乐透彩券，对对哈，嗯，那。这个除非是你有过去有体况了，比如说可能已经有点血压的问题、嗯、是，你可能已经医生开给慢性药那就服用的，可能有点血糖要控制一下哈、嗯、那不同的情况之下哈，保险公司会在意它的风险，因为你可能有一些慢性疾病发生了、嗯、是，这个部分的话有很大的机会是会邀请你去做体检的。嗯，了解。好，那当然除了我们刚刚讲的这些保险的部分哦，那现在人其实也因为子女数生的少，或者是说他根本其实，比方说我有买房子哦，那但是问题是我这个房子将来其实可能也是给政府，因为或者是说我没有人可以来承接哦，那么他们会用以房养老，用房子来养老，这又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概念？是跟银行在贷款吗？对。这是一个很好的概念哈、哦。那什么样？我先谈说什么样的人适合、嗯、就是说，这个子女哈、哦，是那个这个不在自己的身边啊、哦嗯。那子女的经济能力可能也不太能够支应你的需要啊、哦嗯。那你刚好有一栋房子，是那觉得老夫老妻一起住啊、嗯哦。这个时候你可以从你开始健康的时候，你不一定要等到你生病了才贷款。对，你健康的时候，比如说你现在已经60岁、65岁，嗯，你就跟把你这栋房，你贷款已经缴完了，是，你看现在你的价值多少，嗯，然后你跟银行拿估价，
好像大概可以贷到50%左右。那你可以设定成说我要贷20年，或贷30年。是。好，那老夫老妻一起啊，这个享有这个每个月都会有这个银行会付你钱。好，他是用你的房子的价格，再贷你成数，再算你几年。是。然后算出来以后要扣掉利息。好，比如说现在利息大概2%多。对。你要扣掉，他每个月给付给你钱。嗯。他状况一。对，如果先生或太太其中一个先走，这个时候，剩下一个可以继续在他本来约定的那个贷款年限里面继续领这个每个月钱。是，好，状况二，两个都走了，那这个时候银行就要通知继承人，你要不要把过去父母借的这个钱要清偿？是，清偿的话，我把房子就让你们过户回去了。对，如果说你们不愿意清偿，那我们就来拍卖，是，拍卖的所谓的拍卖的余额还是你的，还是子女的。OK， 所以这个方式呢就很适合说子女不在身边，那子女不能支应我们的老年需要或照顾需要，那这个时候我们有一间房子，我们可以用这方式来贷款。这听起来其实真的也还蛮有帮助的，就是说因为现在有很多第一子女数少，或者现在很多人其实结婚然后没有子女的。是的，是的，对，单身也可以这个考虑这个方式。是。但是我觉得还有一种方，就是一个思考方式，就是说当你你虽然可能现在50-60岁哈，当你觉得还健康的时候，你不妨是可以先考虑保险。嗯，啊，那我觉得说，如果真的是说已经保险不能买，因为可能有体况了，因为有三高的问题，是保险公司也不知道也很为难，怎么卖给你哈？这个时候你就可以考虑用你的房子，用房子，哎，这个方式来处理。所以其实这穷则变，变则通。是的，就是说，其实我们真的也要担心台湾其实面临所谓的高龄化的一个社会会提早的到来哦，以后可能真的一个人可能要照顾好几个人，哈、哦，那个生活上的、经济上的，或者是你身体健康状况的一个压力哦，其实真的有可能会到我们的这一代就提早会爆发，提早会出现。那当然，现在呢，市面当中有很多的其他的一些寿险的选择，包含我们刚刚所提到的所谓的长期照护的选择，或者是很多人说，哎呀，那好了，我现在可以用房子。如果我连这样子的保险可能都有一些困难了，比方说我有些病灶出现了，那可能真的保险公司也不愿意提供给我这样子的一个选择的时候，我用房子来做贷款。那当然，其实就像刚刚我们的这个保险达人所说的哦，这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养老的一个方式哦，提供各位来做选择。今天也非常谢谢我们的保险达人李大哥来到节目当中，谢谢你，谢谢主持人，谢谢各位观众朋友，谢谢你。也谢谢观众朋友您的收看，别忘了下次同一时间去锁定我们的生活快通，我们下次见喽，拜拜。